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看我陈小雨。最近呢，我在某宝上看到一个只卖6.8元的机械键盘，我当然是不信的啦。不过这价格这么便宜，我当然买来玩一玩了。其实我是没有钱买更贵的。那么在这之前呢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键盘的介绍图片吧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看到图片上面非常帅气的 Windows 8加徽标键，右边有一个很高端的 FN 功能按键，放大看是基本的机械轴凹槽。那我就可以放心了吧。后来我发现这个6.8的是没有灯的版本，有灯的要14块钱。一天之后，快递到了，不过这脏脏的包装是什么鬼？拆开包装，看到这个键盘的外观，这个键盘没有 FN 按键不说，这按下去的声音和手感，分明就是薄膜键盘嘛。拆下来一个按键，果然是薄膜键盘。还要吐槽一点就是，这东西的徽标键为什么是Win7键的样子，好难受。等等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这键盘的灯在哪里呢？既然没有 FN 键，那么就一定藏在键盘的某个地方了。不过我一直都没有发现，直到我按下 Score Lock 之后，这是什么鬼？按下这个键之后，整个键盘的灯亮起来了，和上面那个键盘不同，这个键盘的灯在摄像头下面不会闪烁，当然也没有什么跑马灯，就这一种模式，勉强算是有 RGB 了吧。不过令我崩溃的是，如果你关闭 Score Lock，灯也会跟着一起灭掉，什么鬼啊？这是把电路直接连一起了吗？喂 ，Score Lock 键开着就开着灯，那做 Excel 的人岂不是要疯掉？顺便一提，在跑 Keyboard Test 的时候，发现最多只能6键无重。好吧，既然我花钱买了键盘，我就做死做到底。我把之前的键盘换掉，换成这个键盘，实际体验一下，看看会是怎样吧。好的，那么经过7天的实际使用呢，这个键盘没有被我玩坏，总体来讲还是不错的。而且这个键盘不会发出机械键盘那么吵的声音，大半夜打游戏终于不会被发现了。键盘自带的灯呢也相当帅气，或许吧。好吧，那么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各位观众来的观看。喜欢我的科技上视频的话，不妨点一个关注。那么在这个频道呢，我基本上只会发科技和鬼畜的视频。什么游戏呢？游戏的话，